风尘泌尿学会关心您。我的前辈还有同好，那今天其实我刚刚有跟世伟讲说，其实教大家作画这个绝对是不敢当啊，因为我想在座很多前辈还有就是对这个领域有兴趣的同好，就是大家都有一些经验。那我今天要做的大概就是说，以我们肿瘤科医师的立场，跟大家稍微讲解一下化学治疗的基本常识啦齁。那可能有些是比较刚在这个领域刚开始的一些就是有兴趣的同好，但是也有一些有经验的医师。那我想我们的节目排的还蛮好的，就是前面比较多的一些时间是在做一些原理的讲解，但是后面比较多是要给大家做一些就是讨论啊回馈，还有就是或者一些分享这样子。好，那不多说，就跟大家开始介绍。好，那这里面的话，我就简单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说讲义的部分，其实我有很简单的把一些化学治疗相关的东西，一些那个药物的副作用，就是有写在讲义里面。所以如果说面对的族群是我们已经有一些经验的医师来讲的话，其实这个大家就是当作复习，那我就不会花太多时间在讲这个讲义上面有的东西。好，那坦白说，为了这件事情呢，我最近还去买了一本书，刚好是今天的这个演讲费刚好可以付这本书的钱，所以就把这些书上的东西跟大家做分享。那化疗的话，就是跟就是主要的话，它就是有那个毒杀的这个效果嘛，好，那作用在这个快速分裂的细胞，那阻断 DNA 打 RNA 那个蛋白质的生成，这个大家都清楚。不过化疗对大家来讲的话，尤其是医师或病人，尤其是病人会觉得比较担心，就是不会对正常细胞有无差别的这个攻击。那基本上其实是有区隔性的，如果说一个药物，就是我们最常跟病人解释，如果一个药物就是正常细胞和那个肿瘤呢，它的这个效果是毒杀的效果是一样的话，那坦白说它很难变成药，它就是变成一个毒有毒的东西，毒物这样子。那当然它就是有些所谓的 therapeutic index， 但是我们人体里面有些这个快速生长的细胞呢，它大概就是也会就是因为这个治疗的关系产生一些副作用。那所以就是快速生长的，包括说骨髓、毛发，还有一些这个黏膜，这是我们最常遇到的一些毒性的，就是因为化疗造成一些毒性的器官。那所以就是接下来有几张图，就是讲义上没有，就是我刚才讲就是有一些新的东西，然后就跟大家稍微分享啊。但是重要的东西在讲义里面其实都有提到了。所以这个 cell cycle 的部分就是说在书上以前我们就会知道说，哎，这个 cell cycle 当然就是细胞会进入这个细胞周期。那细胞周期呢，其实 chemotherapy 的这个药物有些是属于所谓的 phase dependent， 好，就是说啊，例如说呢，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有讲到说，当然就是大家都知道这个 G1S 啊 ，G2M 啊，那这个 cell cycle 这样子，但是有一些，例如说像是 S phase 的话呢，就是有一些这个 anti-metabolite， 那因为它要合成这个 DNA 的这个过程嘛，那还有的话呢，就是这个 mitotic phase， 那 mitotic phase 的话，可能就是有些 microtubule 的这个药物，例如说像 taxane 啊。或是这个 Vinca 的 Alkaloid， 那它可能就是这些就所谓的这个phase dependent。那如果说有一些呢是跟这个就是 cell cycle 的 phase 呢，就是所有的这个 phase 都会影响到，譬如说我们最常这今天会讲到一个重要的主角，就是花田人的这个 chemotherapy 的药物，那他们的话就是属于这个cell cycle 的 phase dependent， 它所有的 phase 都可以去伤害 DNA， 所以呢大概就跟 cell cycle 的 phase 不太一样。那这样的所谓的这个为什么我们会特别注重，因为这个跟一个原理有很大的关系。这个原理就是说，我们为什么要不用一个药物就杀死所有的这个肿瘤，那要这个 combination chemotherapy， 那毒性反而好像是更大。因为呢，如果说我们使用一个药物，这边用很简单的这个例子，用小孩子的这个 leukemia， 它是用这个vincristine 和 prednisone 的这个比喻啦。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假设这个 prednisone 的话呢，可以有 57% 的病人可以得到 remission， 那如果是 Vinca 的话呢 ,47% 的病人可以得到 remission， 它有一个公式，它可以求助说理论上呢大概有多少的病人可以达到这个 remission， 实际上达到 remission 的这个程度呢还蛮接近，所以表示说呢小孩子的 leukemia 它是可以 fit 某种这种数学的这个 model， 但是大部分成人的肿瘤可能没有办法那么有效，但是我们只是说
有时候呢，我们会搭配这个 cell cycle phase dependent 和当就是 independent 的这个药物呢，可以达到更好的毒杀效果，这样子。那所以呢，一般来讲的话呢，我们就回归症状，就是说这个化疗的这个 regimen 呢，会包括哪些东西？那我们很简单，就是我这边有一个范例嘛，就是说可能有的前辈大概已经很会开了，但是我就把我自己开的这个哈，就是今天假设今天是12月14号，那我们在这个化疗的这个，不好意思，打扰一下。各位学员，不好意思，这边的话要请大家麻烦帮忙，我们所有讲师的资料在事后，如果说你在讲义上找不到的话，事后我们都会透过 email 的方式再提供给大家，请大家今天专心听讲，那不要利用手机的部分做拍照，这样的话可能会影响到你们的品质，不好意思，麻烦了，谢谢。好吧，好，这个其实简单讲就是都是公开资讯的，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会再提供这样子。那除了这一张是我自己的，其他的都在书上都找得到。那所以就是我刚才讲化疗的话，大致上通常呢我都会写一下这个诊断是什么，那还有就是 regimen 是怎么样，这是 GC, 就是 gencitabine cisplatin, 它通常会算一个这个病人的这个 body surface area, 那还有就是 chemotherapy 是怎么样，那有一些相关的 medication,辅助药物啦，那还有一些这个海锥选的。那我们刚才看到说，那在这书上呢，怎么样去讲说这个化疗相关的这个重要的这个 F 的元素呢？第一个就是说，用什么样的途径就是施打。那这样当然就是很重要了，因为我们要把这件事情，就化疗的部分，它就是一个就我们白话来讲，就是要写得很清楚，要防呆，不能有任何的模糊地带。因为有些药物呢，它打那个 IV 事实上是安全的，可是呢，如果打到不同的路径呢，可能会造成非常大的毒性啊。例如说，我们有些那个化疗的是 intravenous, 有的是 intraarterial, 有的是 intrathecal, 是打到 CSF 的哦。所以呢，如果说没有把这些写清楚的话呢，这个可能会造成这个执行状很大的这个就是误解哈。那还有的话就是说要给多少的剂量啊，要怎么样给，就我刚才讲的这个范例，其实它就是这些 component。可是对于这个护理师来讲哈，就是我们还是要，因为执行的不是我们自己，所以我们常常就是要护理我们的这个护理的同仁哈去帮我们做执行。那执行端呢，它其实除了这个原则之外，他们其实我刚才讲，他们需要是非常精准的是去做这个事情，所以就是这个 solution 和 infusion time 也是在这个化疗里面呢也很重要，就是大家要写清楚。这个在书上或是 regimen, 我们看 paper 不见得有描述的这么仔细哦。paper 它的部分就是这三个会描述啦哦。但是呢，就执行端的部分，我就只有强调说，幸好呢，大部分我们在这个泌尿领域呢会使用的药物，大致上就 pronoxidine 哦就对了。然后呢，建议这个稀释的这个倍率，大部分就是泡在250或是 500cc 那大致上如果说是以台大来讲的话，这个电脑会自动带出那如果说是各位在场的这个我们的同号呢就是说如果这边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随时在寄 email 啦、给封城或是寄 email 给我，这个都没问题。那我想每个医院的药师应该对这些东西都很清楚。那为什么这次没有提供？因为我们医院其实有做了一张单张啦，不过这个可能有牵涉到医院版权的问题，我就没有把这个分送给大家。但是这个其实也是书上就大概很容易就可以找得到的。当然刚才讲，如果有需要的话，可以等一下可以随时再做讨论。那 infusion time 的话也是一样，就是 infusion time 有时候书上会讲，就是说，譬如说我们讲的最明显的例子，这个卷沙比固定就是30分钟，其实帕定固定就是2小时，这个还蛮 routine 的。可是如果是 pipetazole 就是 taxol 类的这个药物啊，它有这个1小时的，有3小时，有24小时的，那么那这样子就好像很复杂。所以如果说护理师没有 catch 到这个重要讯息的时候，他可能会执行上会有一些困惑，可能没有什么问题，如果他照平常的方法去做施打。但是我刚才有强调，我们希望化学治疗一个最重要的概念就是它每一动呢都是没有什么模糊空间那就是就跟我们老师教我们的一样就是说不要让任何的细节有机会被误解，那这是在执行这个化疗里面很重要的地方。那原则的部分就是说，这边这是我觉得这今天最抽象的一个图，不过这原理没有很难理解了就是基本上呢，如果说是我们去想象说病人的那个血液里面有多少的这个药物，事实上它是以某个速率在做这个就是排除的那所以呢，如果说我们这个轴呢是 log 的图，那这轴是时间的话呢，它可能可以画成这个图
哦，就是 percent 呢达到175啊，三个小时啊，在这个血清里面这个代谢的图，这个书上也有。那如果说我们把这个 log 图呢画成这个 linear 这个图的话呢，它的这个图就长这样，那所以我们可以去算这个 area under curve， 这个大概也以前的这个学校的数学应该都有教过。那所以我们如果说想要去求得说假设要想要现在的问题就是如何去求得要打多少剂量啊，讲了这么多。那所以如果说是以这种图的话呢，其实在这个药物早期的这个临床试验它就可以求到这样的图的。那所以呢，当然我们就会想到设定一个合理的这个就是 AUC， 就是可以达到这个在血液里面累积这个剂量，这个就是 plasma concentration 和 time 的这个图这样。好。那所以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说，就是 area under curve 这个是我们会设定的，就是从 phase 1 study 知道说什么样的会有效。那这个西野老的话呢，我们就假设有一个参数叫做 total body clearance， 它就是 total 的剂量除以这个 area under curve， 那就可以有一个西野老。这个也是 total body clearance， 可能任何的途径啊，可能从肾脏啊，可能从胃肠啊，可能从肝啊，各种途径它就是一个 summary 的这个参数。那问题是我们要怎么样求得这个西野老这个参数呢？在过去的研究里面，如果这个药呢主要是从肾脏代谢的话，这个西野老参数呢跟BSA 有很大的相关系。所以为什么我刚才讲说我们刚才的范例嘛，如果说是这个简沙丙烯爬丁都用这个每这个平方公尺体表面积，那其实我也想中间也曾经困惑很长一段时间，如果发现这个确实它有它的理论基础。但是呢这样的这个假设其实并没有在所有的这个药物都通，所以有时候我们会根据病人的状况去 adjust， 我觉得这个很难，这个需要相当的这个经验才办法 adjust。但是大致上我们常用药物，就至少今天谈这些药物都还算安全啦、如果说在我们常用的剂量之下，其实就是说第一次或许不一定要达到这个足量，或是第一次有剂量有觉得有些毒性，那未来再做调整，我觉得这个都还算大部分的病人是可以安全的使用。那我必须承认就是说在我们的使用的这个药物里面呢，也有一些药物是属于这个所谓的 fixed dose。 那最常见的范例就是我们在用那个感染癌的病人 Bleomycin 这个药呢是属于 fixed dose、那所以简单讲说为什么用皮表面积，其实它有一些背后的理论基础，但是并不是适用于每一个病人的每一个状况、他可能、后来的身体状况或是一些这个脂肪组织肌肉组织的这个分布、跟以前不一样，那可能会改变。所以呢，剂量并不是固定不变的，而是有可能会根据病人状况随时做调整。所以我觉得后面这句话其实还是最重要的。所以并不是每一个病人公式拿来就照算，而是说我觉得还是要根据第一次的治疗，或是说根据病人状况稍微做微调。好，那接下来就是说，有一些那个病那个药物呢，大致上我们都知道它是从肾脏或是从肝脏，就是 CYP450， 或是从其他的各种这个药那个途径代谢。那我们最常用的这个 cyclophosphamide 这个药物，当然大概就是以肾脏带出的这个最代表性的这个范例啦。那如果说以肝脏来讲的话，我们使用的这个 taxane 的药物 paltusotine 是从肝脏代谢一个范例这样子。那所以就是说重点就是我们要知道说这个药物从哪边代谢，如果这样的器官功能有问题或是有损害的话，我们知道要再做调整。那所以如果说我们大部分，我等一下会跟大家再说说明了，西爬利如果跟肾功能不好，那可能要做剂量调整、那可能改成 carboplatin。 那 carboplatin 它有计算的公式，它可以根据这个肾功能去做 adjust， 那所以可能可以让病人比较安全的去使用这个药物。那塔塞因药物从肝脏代谢，除非它如果比 BUP 例如说大于 3， 那我们可能就要很小心了，大于 5， 一般我们就不做这个塔塞因药物的治疗，大致上是这样子。好，那我们回过头来讲这个膀胱癌。那膀胱癌我觉得因为在战场呢应该都是属于泌尿或是肿瘤界的前辈啦，或是说是同好，所以这个化学治疗在膀胱癌的角色大致上大家都很清楚。neoadjuvant 的部分就是说如果病人已经确定要开刀了，那他可能会打这个所谓的 neoadjuvant 的这个 chemotherapy， 那增加这个病人存活机会这样。那但是大概如果说病人打了的话，当然有可能会让刀开的更顺利，或是那个更好切除，但是有可能带来一些可能产生的这个药物的副作用，影响到开刀的outcome。所以这个就是要打化疗的医师，不管是泌尿科或肿瘤科，跟开刀医师做很好的这个配合。那还有的话就是说 chemo radiation， 那如果说病人在接受那个放射治疗，
那通常呢，这些放射治疗再加上化疗，这些化疗有这所谓的 radio sensitization 的效果，那所以一起用的话会更有效。那 meta 的话呢，就是以目今天讲的重点哦，那大概就是考虑有几个可能的选项。好，那刚才讲的是这个膀胱的这个肿瘤有这个 neoadjuvant 侵入性的 infection chemo radiation。那如果刚才就像讲的哦，就是 UTUC 的话，那大致上哦，它的 chemo 是主要还是针对这个 meta 的这个场合，那它就是 UTUC 和 brad 使用的药物都还蛮接近的哦。那所以我讲这边大概就还蛮清楚。那我等一下就是主要还是要讲一下这个 MUC 的第一线的这个化疗。那这个其实时代演进还没有什么，最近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在一开始的这个试验里面，我们知道说其实帕金在 Brad 是一个重要的药物。那 MBAC 这个四个药的处方呢，哦，就是 combination 呢，会比这个单用一个 C 帕金要更有效。哦，那卷在米西华定在公元2000年左右的时候呢，就是出来了这个一个重要的这个文章哦，就显示说啊，如果说是卷在米西华定呢跟 MBAC 来比的话呢，它的这个 response rate 啊，或者是这个病人的这个survival 的时间呢，都没有差太多，有差但是没有差太多哦，所以略略是 equivalent， 但是它的副作用哦，就是举在米西华定的副作用比较少，所以就目前为止的话。很显然就是在 MUC 一线的这个标准指标。那 MDAC 的部分其实还是有在时代有慢慢在演进，主要就是所谓的这个 dose dense 这个 high dose 啊，或者 dose dense 的这个 MDAC。所以在感染里面呢，就是说如果说我们把那个四个礼拜打一次的这个 MDAC 就是 modify 变成是两个礼拜打一次的这个 MDAC， 那中间有给它比较积极的这个 GCSF， 就是生长因子的这个刺激的话呢，可以得到还蛮不错的这个副作用和效果的这个 balance。哦，那看起来会比原来传统的这个 MBAC 会更加的有效。那三个药会不会比两个药有效呢？目前来看的话是没有，所以我就没有附在讲义上。这个是过去呢一些重要临床试验的结果。那重要在，我是觉得在这个部分啊，如果说是病人的这个肾功能不佳的时候呢，那我们大概就是避免使用 cisplatin 嘛。但是 carboplatin 是在肾功能不好的病人可以考虑的一个替代选择，但是在过去的齁比较 C-platin 和 carboplatin base 的这个 chemo 的这个临床试验里面显示说呢， carboplatin 的效果确实比 C-platin 的 response rate 呢还是要差一点。齁，但是因为病人如果不能打 C-platin， 他就没有更好的选择。那在这样的病人之下呢，齁 carboplatin 显然是一个效果差一点但是合理的替代药物。那时候我们看一下这个 NCCN guideline， 这个大家上网去查都有，然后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可以附给大家。那主要就是说，如果说是以肝癌里面讲的话，那个 prefer 第一线大概就是选择比 C-platin 刚刚有讲，还有刚才讲的 dose dense 的 MBAC。不过在台湾确实很少 center 会这样使用，这个用下去坦白说就要非常小心它血液方面相关的副作用。那如果说是 C-platin eligible， 我把这个标题就是在这边字的部分，大家有兴趣的话也是可以再去找 NCCN 肝癌起来看。但是主要是这边有讲到说，如果说病人这最后一段嘛，如果说病人是 C-platin based chemotherapy，没有办法使用，因为这个肾功能不好的关系，那可以考虑临床线或是 more tolerable 的 therapy。 那这边如果 more tolerable therapy， 在我来讲的话其实有两个可能的选项，一个就是刚才讲的西西亚小于60，这是过去的很多研究里面就直接用 carboplatin， 或者是说西西亚是30到60的这个范畴里面呢，可以用 split dose 的 cisplatin。 那等一下会跟大家介绍说什么是 split dose 的 cisplatin。 那我们先讲一下卷沙海平，卷沙海平这个是毒性比较低的药物啦，它一般来讲的话就是如果是28天 cycle 的话是1815会打，那如果是21天 cycle 的话是 day 18会打，就刚才讲的就是 schedule 或剂量在书上啊，或是在这个论文里面都很容易可以找到。好，那卷沙海平其实毒性不大，大部分都是一个 allergic reaction 啊，或腹泻和一些 low grade fever 这些相关的症状。 myelosuppression 的话主要是血小板下降是比较常见。那洗发定是在我们这个泌尿领域，包括说这个膀胱癌啊，泌尿就是上泌道的泌尿上皮癌。好，然后最常使用的药物齁。但是呢包括说睾丸癌其实洗发定也是很重要。所以我刚才讲如果西西亚大于 60, 这边的话是比较没有问题。但是我刚才讲如果是西西亚30到60要怎么办，那我刚才讲就是所谓的 split dose 的这个 chemotherapy。这可以考虑。那 split dose 大概有各种不同的 split 的方法啊，但是大致上如果我的话呢是可以考虑，就是比如说原来是 day 2, 那我们就改成 day 2或 day 9。那如果年纪比较大的病，可能是 day 2和 day 这个 16,
那我觉得这个是就是每次的剂量打一半，但是分成两次打，那我觉得相对是比较安全。那一开始呢，我可能会觉得说，哎，这个会不会该不会是只有我这样想？后来发现不是，其实在一开始是 NCCN 刚刚有提到这一句，不过新版的是已经就是这段是没了。但是在最近的临床试验，确实有些病人因为我们知道西帕定的角色还蛮明确的嘛，它改成卡巴帕定比较没效，所以我个人是还蛮常使用这种 speed dose 西帕定，它毒性会少很多。那西帕定它一个重要的这个就是它必须用 normal saline 稀释，它海水选必须就是有足够的这个海水选。那我刚才讲说，对护理端的来讲的话，他们很重要的是这个细节一定要讲得很清楚。所以西帕定一定要 normal saline 稀释这件事情，几乎就是 common sense。那也是提醒大家说，这个大家药师其实都知道。如果大家对这个稀释液或是这个稀释的倍率有问题的话，其实可以再请问药局的药师。哦，那西帕定常见的毒性就是我最后没有太话，但是我前面刚讲，大概就是一些吐的问题啦，一些肾功能的问题，一些神经的毒性这样子。那卡巴帕定的话呢，就刚才讲，它统计算的这个方式呢，就不是我们刚才讲的用这个BSA 啦，然后就是体表面积每公尺平方的这样子去做统计那但是它是用这个 AUC， 它乘以这个 GFR 加这个25这样的公式Taylor 的 formula。它有别的公式，不过这个公式是比较常被大家提到的那 AUC 的话就是根据这个病人的状况有时候 Triwicked 的话是 6,5 这个在 trial 里面都有。那如果是病人比较虚的话 ,4 也可能也是一个合理的这个估计值这样子。然后海锥拳的话就没有那么明确的这个规定齁。那卡巴帕定它大致上它跟西帕定比大部分的毒性都比较低，但是它对于这个骨髓抑制效果是比较强的。那至于说二线的这个化疗呢，第一个就是说 Vinflunine。那 Vinflunine 的话呢这个在台湾没有，所以大家只要知道这个在欧洲才有。那台湾大部分会有的用的这个药物就是塔塞类的药物。那塔塞类药物坦白说它也不是所谓的这个标准齁。但是呢它在最近的临床试验里面也确实说它也有一定的疗效。它跟这些免疫治疗比较起来它也没有太差齁。所以它的疗效是有，只是说健保都不给付，变成不管是大家打欧洲紫杉醇 Pitasol 要自费啊，或者叫打 Docetaxel 欧洲紫杉醇要自费，打 Pitasol 太平洋紫杉醇也要自费这样子。齁，那毒性的部分这个讲义有，那主要就是说这些塔塞药物用一些要用这个特殊的这个输注带和 set。齁，那它的剂量部分如果大家一开始不熟悉的话，这个剂量可能一开始不要用到足量齁，就是 Docetaxel 75, Pitasol 175, 齁，这样的剂量大家在使用上可能比较容易造成女性贫血，这要小心。那另外的话，多金塔索和派塔都有一些 fluid retention 的一些 syndrome， 那等等大家再稍微看一下。那所以结语的部分就是说，第一线的这个标准化疗包括 GC and DEC 啦齁。那如果肾功能不好的话，有 speed dose C platin 或是 carboplatin， 那二线的话没有标准齁，那大概上面讲都可以考虑。那其实我本来是有想要花一点时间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化疗副作用的这个 menu， 不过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就很快速的这个概览，还有就是讲义上有的跟大家花一两分钟乱过去。那 chemotherapy 会造成呕吐这个事情有很多的原因，但是主要就是来自于做所谓的这个chemo receptor 就是这个 trigger zone， 这个所谓的 CTZ 的这个部分。那 CTZ 当然它本身在这上面有所谓的 5-HT3， 它有 neurokinin 1， 还有 dopamine 的这个受体。那所以简单的说，就是说目前为止的话，止吐药呢比较强的止吐药大概就是 serotonin 这个 5-HT3 的这个抑制剂，还有 neurokinin 1的这个抑制剂，这是目前比较主流的这个药物。那如果说我们遇到就是不晓得说这个药怎么决定这个是高止吐或是中止吐，因为等一下的概念是根据这个高止吐和中止吐去做分类嘛齁。那所以呢就是说我们可以参考就是这个 paper 上啊，或是书上，或是肝癌里面都有写。那我们常用的这个 C 帕定其实都是属于比较高吃度的药物。那 carbo 帕定 AUC， 刚才讲 AUC 很重要嘛 ，AUC 大于等于四的话，就属于高吃度性，所以降保就可以给付这样的东西。那高吃度性药大致上它的基本的就是三个都扛在一起去，包括说这些就是 5-HT3 的 inhibitor 啦，比较常用的可能 Kytrel 啊，或是新一代叫做 ROC。比较旧的就是 Zofran 啦，那还有就是 Steroid， 你有没有看一万比较目前比较常听到就是医美有打的也有吃的这样子。那肝癌里面有讲的比较复杂，其实原理都差不多啦，它中间差别在于说它有一个
新的药，但是精神科的用，但是我不建议大家使用，它可能有一些嗜睡或是一些比较特殊的一些神经的毒性，但是我觉得比较标准大概就是 A 的这个套餐，因为看1的这个antagonist 5-HT3 的 antagonist 和 steroid 那剂量有我刚才有我包把它写在讲义上给大家做参考。那如果说是 breakthrough 的这个 treatment 的话呢，大概就是说啊，用一些就是不一样 mechanism 的这个药物，或者是说原来的药物呢，就是稍微在就是顺序的使用，例如说 steroid 在这个 breakthrough 的这个还是可以使用这样子。那大致上就请大家再参考我的范例这样。那中置兔的药物其实在我们的这个范畴到我觉得中置兔没有那么多啦齁。啊，但是大致上我们可以考虑就是中置兔的话，它把这个NK1 的这个部分就拿掉，就是主要是 5-HT3 的 inhibitor, 还有这个就是 steroid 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在 NCN 感染里面属于中置兔的大概就是这个 5-HT3 的 inhibitor, 还有这个 steroid 的这样子。那血球生长因子这个大概我想大家都知道，就是如果说病人真的是 neutropenia, 如果打之前慎重的控制这个剂量，打之后大家就是说如果真的有 neutropenia 就抗生素可以 GCSF。好，那我这边的部分就是说给一些这个输血了或者 GCSF 的这个参考的一些 idea。好，但是呢在感染里面确实也有啦，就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 ,NCCN 感染或是各个这个学会的感染都有关于这个 myeloid growth factor 啦或是一些 transfusion 的一些感染。那我想我们比较重要的其实我就把 idea 就拿出来跟大家分享，就是高这个possibility for neutropenia 的这个病人可能就是比较积极的使用 prophylaxis 的这个 GCSF。那中 intermediate risk 的病人就看他有没有这个不好的这个就是危险因子。如果有的话就是预防性的使用，如果没有的话就是观察等到有必要的时候再用。那所以 GCSF 这个本身其实目前健保在 neutropenia 部分就是第一次neutropenia 或那 ANC 小于500有发烧，那第二次就可以就是预防性的使用。那如果是血液的病人的话大概就是使用上比较没有什么太大的限制。那所以我就先在这边先停下来，那如果我想我们会有比较多的时间可以做后续的讨论。好，谢谢大家。台湾风尘泌尿学会关心您。